我们欢迎第3位分享者，也是 iPhone 4的分享者嘛，凯莉丝不是，对不起有瑞斯，对不起，这个本人比较漂亮我们掌声鼓励一下来，欢迎这位分享者。因为我是 iPhone 的新手，所以我只有接触2个月而已，对，所以可能没有办法像在座的各位这么的厉害。但是我特别的对像那种相本啊，或者是那种照相软体会比较有兴趣。因为我们女生的话，可能都是比较着重在可能像美肌啊、Lomo 或者是一些语言的功能。那我现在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那种这个，我觉得这个真的很方便，因为像有的时候。我们可能比如说设定那种相机，它变成是你一定要先切换到那个镜头，你才可以去拍出这样的效果。可是我不知道有没有人跟我一样，觉得说他们在拍照的那个时间其实会 delay 到有一点久。所以像我的习惯，我都会先拍好，然后再套用这个软体来做一个修正。然后像它进来这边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它的左边这边就是拍照跟一些存档的部分，我相信大家应该都还蛮了解的，所以我就直接跳过，因为时间有限。然后这个不是，这是我前公司的副总。然后像我还蛮喜欢这个软体是，我先大约选一张照片。你要这样吗？我是女生。OK。像我还蛮喜欢这个，就是像它啊，虽然它只是一般的，可能就是我们拍个酒瓶，可是它经过这个滤镜的模式，你可以看到很多不一样的效果。这是比较像拍立得的感觉。它总共有14个滤镜，那我特别喜欢这个感觉，就是它会有那种偏黄色调，就是你会觉得整个都很有 feel， 对。也是，然后它就是有14个，你可以各自去选。对，我还蛮喜欢喝酒的。它很多，然后还有包含像 Lomo 的一些效果，14个。这就是这个，我觉得它还蛮有效果，可是它有一点就是你在拍照的时候注意，因为它是那种电影的效果，所以它就会把边边拉短了。所以你在拍照的时候，可能就是要把它先转成横的再拍。这是有点类似像 X 光的感觉。对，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如果说像我们比较喜欢的话，就是可以直接把它按存档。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对，然后第2个要介绍的呢。是我个人非常推崇的一个资料夹，因为我觉得像我们在有使用 iPhone 都会觉得说，因为 iPhone 它的照片并不像一般传统的相机手机，它可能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可以设定那个资料夹，变成我们如果说以照片来讲，可能一打开就会像我刚才这样子，就是整个非常的乱。在这边这个照片文件夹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很贴心的设计，就是如果说你有什么秘密的话，你可以设定密码。清凉照。我没有清凉照，就是有一些不想让朋友看到的照片，你就可以设定像它有那种隐形的资料夹跟设定密码，像我这个就是设定密码的，那变成你一定要输入密码才可以进去。然后我个人非常喜欢，是因为它可以设定很多，像比如说我们可以自己选定资料夹。像这样子，你可以自己去设定你想要的资料夹的感觉。然后像我啦，我是不会用它前面的这些颜色，我比较喜欢搞怪一点。我喜欢自己去调我喜欢的颜色，然后也可以去调好，然后再把它设定好就可以了。然后像我也不喜欢说要就是打字而已，所以你可以设定一些，比如说像图案啊，就是比较有自己的风格的一些照片。然后它这个还有一个很方便，就是说，像如果我们有时候手机照片比较多，你想要备份到你的电脑，你可以用 WiFi 的方式
在第4格的地方，也可以用 WiFi 的方式把它备份到电脑上面去。那最后一个呢，就是设定。这边你可以去设定很多，比如说你想像我刚才讲的那个隐形资料夹或者是鬼密码之类，就是可以让别人不要去碰触到你隐私的这一块。然后它这边的话呢，还不错，就是说你可以从这边是会出，就可以把你的照片看要选择到哪一个资料夹。然后如果说像第2个的话，它就是把我们照片里面的那个照片把它全部选到这边。然后订购的部分呢，就是你可以调整它的顺序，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它是一个我觉得啦，还蛮适合女孩子用的一个资料夹的部分。虽然说它是要付费的。可是它的操作界面重点是它是中文，因为我英文很烂，我没有办法看得懂英文的那些资料夹的部分，所以我觉得它真的很贴心。大致上分享就是这样子。